我和他是在网易云音乐动态上认识的。哦，来再接一下。云音乐动态强势互推了我们两次，然后怼三观怼音乐在里面互怼。我们俩做饭的时候还是比较好的，因为手上有家伙。比较乱啊，死肥宅嘛，家里掉 BGM 了，放一下私人 FM， 他会给我推荐我自己比较喜欢的歌，也不用我一直找，就挺方便的。我在网易云音乐上做了很多 ACG 歌单，很多人都想不到我是一个学土木的工科男。哎，老板，那本杂志，对对对对对。我从小就喜欢动漫音乐，但那个时候只能在被窝里偷偷的听。其实我是一个挺内向的人，想做一件事，但是又怕做不到，也没有人给你指明方向。家里人也觉得我应该按部就班的去学土木工程。可能在外压力比较大吧，所以就在家会比较懒。那段时间整个人身体状态不是特别好，比较悲观。我写了一篇音乐故事，主题是认怂，别人都当成恶搞了。结果他倒不怼我了，他看懂我写的故事。他第一次给我做饭就给我做了这个蛋汤，小时候流鼻血止不住，大半夜的找了一家饭店喝了这个汤才缓过来，转身给我端了个菜，回头发现我在那里哭。这就是我记忆中一直在找的那个味道。这个就是当时结婚的时候他专门做的那个歌单，他每一首歌都对应了我们不同时期的相处的状态吧。我第一次在网易云上做歌单是在2015年8月13日。火影里面自来也离开，海贼王里艾斯去世，出现这个画面的时候就会伴随着一首背景音乐，就听完这首歌就潸然泪下的感觉。这就是我播放量最多的那个歌单，现在应该有2019万。对，突然就火了，我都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不知道就蒙蒙圈了。聊得来的朋友呢，我一般都会直接听他的红心歌单。跟我差不多的口味的话都怪人嘛，不爱社交，但是我们不说话的时候呢发歌就对了。音乐就是沟通起来没有任何障碍，听歌相近的人三观相似。这就是我在云春的小团体，结婚的时候给云春认识的小伙伴们都发了这个云音乐的乐评书，身边什么都是云音乐的，连老婆也是云音乐发的。他们都追着我问哪里领老婆。我有时候感觉听歌确实能改变人的性格，他小时候生病辍学，性格比较内向，对音乐这一块的话比较敏感。最开始是只听欧美音乐的，后来发现一首歌它的背后是有很多的故事，之后就慢慢的研究，越听越深，到现在的话听歌就没有边界了。我从音乐中找到了自由吧，应该可以这样子说。特别感激当时和我一起做歌单那些朋友，一路走来为了一个目标一起奋斗那种感觉。云音乐让我遇见了他，他是一个路痴，还一直想着做计划带我去旅行。他那个时候跟我说，他说希望我跟他一起去看极光。被骗了之后，我们就觉得不去看极光也行了。对，因为你就是我生活中的彩色。网易云音乐把我的爱好给释放了出来，我喜欢的东西能被别人认可，做歌单让我看到了我的另一种可能。云音乐使我更懒，只要戴上耳机，全世界都是我的。